一夜秋风一夜黄，如果你问我光雾山是什么颜色，我只能说我也在找。对于一个喜秋的人来说，秋日的每种色调都值得珍惜。风一点点吹红了叶，这世间最美的色彩也从天而降，山河大地换上新装，光雾山的沟沟壑壑都关不住那一抹绚丽，让人的心都随之一颤。光雾山的秋，与其说是造物奇迹，不如说是大自然与你我最好的馈赠。用眼睛去看，去寻找，就会发现光雾山不仅是单一的红，而是五彩的斑斓。我向世界推荐光雾山，抓住它680平方公里惊艳又热烈的秋，让热爱永远保持温度。